小谢，这个好喝吗？好喝，我昨天就喝的这个，我今天尝尝这个。什么呀？还没我可乐好喝呢。切，我就不喝可乐。行了，结账去。老师，结账。你们3个是不是又上课时间偷偷出来买东西呀？啊，老师，你忘了呀？今天星期天，不上课啊？瞧我这脑子，我给忘了。老师，你赶快算一下吧，3瓶水多少钱？3瓶水30。什么？这么贵？老师，这水平时不是卖5块钱1瓶吗？怎么突然间就涨价了？涨这么多？一直都是这个价格呀。哎呀，老师你真调皮！我昨天买的时候还5块呢，今天怎么10块了呀？哎呀，谁跟你调皮了呀？就是10块钱1瓶。妈，为什么突然涨价了呀？你看，你这3瓶水是不是从冰箱里拿的？啊。那这3瓶水在冰箱里冻了1天了，它不费电吗？费。那电要不要钱呀？要。这不就对了吗？那我的水涨价有没有道理呀？有道理。哎呦我的妈！这有点离谱吧？不是有点，是太离谱了。那如果你们觉得冻的水比较贵的话，你们就喝常温的嘛。常温的没有涨价，5块钱1瓶。那天气那么热，常温的怎么喝下去呀？就是啊。哎，等一下你们2个，我先捋一捋。老师的意思，这饮料没冻之前是5块，在冰箱里面一冻就10块了。对，3瓶30块。这饮料还是同样的饮料，在冰箱里面一冻，它就升值了。哦，没错，老师是这个意思。那行，我懂了。老师，你看好了，这15块钱，我把它放在冰箱里面。啊？你把钱放冰箱里干嘛呀？你把钱给我不就行了？再说了，这3瓶水是30，不是15。老师，你刚才不是说了吗？同样的东西放在冰箱里面冻一下，它就升值啦。没错，15块钱冻一下就是30了。哎，老师再见，拜拜。哎，听着好像没毛病。学霸，不愧为学霸。我把我自己的钱放进冰箱里，不就升值了吗？假如下课有9999个小时，上课只有1秒钟。我呀，等一下下课了要去马尔代夫。什么马尔代夫？去那里有什么意思？热得不行。马尔代夫多好玩呀！那你下课去哪里呀？去马尔代夫还不如回家养猪。你不知道，我们家的猪啊，刚下来66个小猪崽。我妈说了，让我下课之后回家喂猪。那还不如和我一起去非洲给大象洗澡呢。非洲比马尔代夫还热呢。重点是给大象洗澡啊！那你回得来吗？必须能回来呀！下课时间有9999个小时呢。好了，同学们，上课了啊！打开课本58页。下课吧。下课了，我要去非洲了，走了，拜拜。我要去马尔代夫喽！回家养猪了。哇，这马尔代夫这么好看呀，有大海，还有沙滩，那边好像还有椰子树，我要去玩了。来，各位猪宝宝开始集合了，开饭了！排好队，排好队，排好队！哎，你别抢啊！你抢了少给你吃一点。你那1碗，哇，这个猪宝真听话，给你来2碗，2碗。哎，这非洲的天真热啊！大家们过来集合啦，来洗澡啦！一个一个来，排好队啊！别着急，别着急，一个一个来，我先给你搓一搓。哎呦我的妈！擦点香皂。我给你擦一下啊！下一节下课，我要去巴厘岛，去三亚，去布达拉宫。哦，小谢早啊！亚楠，你呀，你身上什么味啊？怎么这么臭啊？臭吗？哎呀，不就一股猪屎味吗？妈，这猪屎味也太大了吧，我都想吐。你懂什么呀？这不
是味儿，重要的是它是金钱的味道。金钱？那你卖了多少钱呀？在这个下课的时间内，我家的猪仔成功出栏，卖了100万。这么多，突然觉得你不臭了。土豆，你捂着脸干嘛呀？对呀，出去玩了一趟还不敢见我们啦。哎呀，不是，我没有。那你捂着脸干嘛呀？让我们看看。你怎么黑的冒烟了？烤焦了吗？比炭还黑，你去干嘛了呀？我不是跟你们说了吗？我去非洲了，非洲的太阳太毒了，把我都晒黑了。你这个黑度可不是普通的黑。哎，你这算是五彩斑斓的黑。我也不想啊，再下课我就不去非洲了。那你去哪？我去北极喂企鹅。南极。老师，我去北极熊洗澡。同学们，上课了啊！打开课本50，下课下课。哎，老师别走啊，能不能拖会儿堂呀？学校有规定，禁止拖堂。啊！那我去巴厘岛喽。我去北极。继续回家喂猪。假如撒谎会扣钱。王小姐，王小姐，王小姐，怎么了，小西？我今天没带彩笔，你的彩笔借我用一下。彩笔啊，我没有彩笔。我有，但是我没带。还是不是好朋友啦？你是不是不想借？哎呀，不是不想借，我们下节课也是美术课。你骗谁呢？我们是同一个美术老师，我们下节是美术课。王小姐，我看你钱扣的，你就借给他吧。那好吧，这才是好朋友吗？别忘了还给我。哎，放心吧，用完之后马上就还你。你怎么能撒谎啊，小西？你也被扣钱了？王小九，我明天早上还你哈。这回说的是真的，没有扣钱。哎呀，这体育老师怎么还不来呀？他不会在下面等着我们的吧？那我们下去吧。走。体育课，上课呢，知不知道？出去干嘛去啊？老师，这节课好像是体育课。我们下去上体育。上什么体育课呀？体育老师请假了。请假了。老师，你确定？生病了。生病了。感觉他挺生龙活虎的呀。对呀，活蹦乱跳的。他腿受伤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啊，还不好吧？我们看到的体育老师完全没有任何问题。你们能看到什么呀？回座位，准备上课了。就想占我们的课。早说啊！同学们，其实呀，老师不是想占你们的课，都是为了你们学习好。切，老师，你想占课就占课，找那么多理由干嘛呀？对呀，找个借口还不孬嘞。我好心对你们，你们竟然不知道感恩！你们呀，是我带过的最差的一届学生了。还好心对我们？老师说白了，你不就是想多拿一些奖金吗？还拿我们当借口，你以为我们傻呀？我是那种肤浅的人吗？我是那种视金钱如粪土的人。占我们的课，想让我们考一个好的成绩，然后在其他老师面前你就有面儿了。哎呀，你们怎么能这样想老师呀？误会了，老师根本就不是这样想的啊！哎，占就占吧。反正这节课已经过去20分钟了。好了，那我们就抓紧时间上课吧。比如吗？这是什么啊？自己好好看一下吧。罚款单。李如梦因撒谎被罚款800万元，我执小学董事会。800万！你不知道撒谎要扣钱吗？还说那么多谎话。我没想到会扣这么多。走吧，跟我去董事会。哇，老师说了多少谎话才扣了800万啊？是不是？心疼老师3秒钟。活该！找子。假如上课像上网。是来上课的吗？是的。好，把账号和密码说一下。
密码我忘记了。密码忘记了，点忘记密码。哦，给你。验证一下密码问题啊！我最讨厌的老师是谁？李如嘛。好了，通过了，回去吧。把书翻到58页啊。好。一刀999，神器满地爆，是兄弟就来和我一起玩。一刀999，神器满地爆。老师，这是什么情况啊？哦，这个呀是弹窗广告，时不时的就会跳出来打扰我们上课。啊？哎呀，我们在上课呢，你快走开呀！神器满地爆，是兄弟就来一起玩啊！一刀999，神器满地爆，是兄弟就来一起玩啊！你快闭嘴呀，烦死了！治疗脱发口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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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怎么办呀？你快想办法！一刀999，那你把它关掉啊！治疗口罩，怎么关了？这没有关这个按钮啊！那个广告的关闭按钮一般都隐藏起来了，你找一下嘛。隐藏？治疗口罩多吧，治疗口罩多吧，治疗口罩多吧。哎，安静多了。接着上课吧，老师。那好，我们开始上课。今天我们学《将进酒，君不见》。好。作者呢是唐朝诗人。小葵花妈妈课堂开课了，孩子胃胀老不好，多半是肺热，快用小菊花妈妈课堂，一粒就见效。这又是什么鬼呀？我忘了告诉你了，你没有办会员，所以啊，每节课上课之前呢有40分钟的广告。啊，这一堂课只有45分钟，广告就占了40分钟，还上什么课啊？什么香香脆脆我们都爱，美好时光海苔，什么香香脆脆我们都爱，美好时光海苔。什么香香脆脆我们都爱。那要不然你充个会员吧？那会员怎么充啊？那3个月是150，包年是100。这么贵呀？但是我钱不够，还是不充了吧。不充啊？你没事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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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没事就是溜溜梅呀，没事就是溜溜梅，你别管我了。没事就是溜溜梅，别管我了。那我充1个月多少钱呀？1个月呀，1个月200。比包年的还贵，那我还是充1年的吧。统一老坛牌酸菜牛肉面，这酸爽真够味儿。好了，出去。我们上课啊。这下终于清静了。假如全班同名同姓。朱大长，明天把你的家长叫过来。啊，老师，我犯了什么错让我请家长呀？啊，你叫朱大长？对呀，不是叫你，我是叫那个最差的学生，考试0分的朱大长。吓死我了，我以为叫我呢。你要是不说话的话，我还以为叫我呢。那考得最差的不就是说我吗？啊，你们3个都叫朱大长？对，我们也不想叫朱大长，但是好名字都被别人选完了，所以说没有名字了，我们只能选这个名字。你们都叫这个名字，我都傻傻分不清楚了。老师，别说你分不清楚，我们也分不清楚。我要从你给的名字取。考试不好的那个朱大长，明天别忘了把家长叫过来啊！现在开始讲课啊。老板，我要改名字。改名字是吧？我这儿现在还有3个名字。不管什么名字啊，只要不叫朱大长就行。老是跟我们班同学重名。你放心，肯定不会重名的。第1个名字呢是孙悟空，第2个名字王英俊，第3个名字沈静兵。哎，不用说了，我就要第1个名字孙悟空。孙悟空啊，99万。啊，这么贵呀？那我要王英俊。王英俊88万。啊，那沈静兵呢？9块9免手续费。那就给一个9块9免手续费的沈静兵吧。行，登记一下啊。朱大长，把昨天学的古诗背一下。教你呢，背一下。叫我教你吧。啊，叫你呢。我改名字了，
呀，我现在啊不叫猪大肠，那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嘿，我叫神经病。啊，神经病？怎么回事啊？我也叫神经病。你也叫神经病？我昨天也改名字了，我也叫神经病。啊！我就是怕跟你们两个重名，我才去改的名字，没想到又重名了。你们三个为什么都改一样的名字呢？老师，我们也不知道，当时改名字的人跟我说这个名字便宜，我才改的。哦，对对对，他当时也是这样说的。我也是因为没钱才改这个名字的。改来改去还是一样呀。好了，先上课吧。果然是便宜没好货，我要去改个贵的，看你们两个还跟不跟我同名。老板，给我改个最贵的名字。金卡，你想改什么价位的名字？我刚把我家的房子给卖了，这卡里面啊有100万，我就改个100万的名字吧。这个今天100万的名字是黄埔卤蛋。卤蛋，这个名字好，就它了。登记一下啊，赶紧改。嘿，4个字的复姓名字，看他们还怎么给我重名。我跟你们说呀，这一次啊，你们两个绝对不会给我重名了。我花了100万买了一个与众不同的名字。巧了，昨天晚上我也买了一个与众不同的名字。没错，我也买了，还是4个字呢，花了我100万呢。你也4个字啊？不会吧？你该不会叫黄埔卤蛋？啊？你怎么知道啊？哎呦我的妈！因为我刚改的名字也叫黄埔卤蛋。我也叫黄埔卤蛋。啊！完了完了，我把我家的房子给卖了才改的名字呀，没想到又跟你们重名了。假如校长是我姐夫，姐夫，咱们什么时候开学呀？不是9月1号开学吗？ 9月1号呀，还没玩够呢。还没玩够。那你几号能玩够啊？那让我算一下，逛商场、抓娃娃加看电影得1天，打游戏、去玩水，4舍5入的情况下，然后再4舍5入，然后再4舍5入的情况下，得10月1号才能开学。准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谢谢姐夫，去玩了。小梨子呀，姐夫，我来请天假。干嘛去啊？今天呀，心情比较舒服，出去逛逛。是大批了。好嘞。唧唧复唧唧，木兰当户织，不闻机杼声。老师，我先走了。上着课呢，你干嘛去？哦，我有事儿要提前走。放学了再办你自己的事也不迟。哎呀，老师，我这件事有点急，我先走了。哎，小溪。校长太过分了！我哪过分了？我说的不是你，是你小姨子小溪，天天无视校规。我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你不用管他，他呀是天才。但是他现在上课迟到，放学早退，作业也不写，你说这是什么天才呀？姐夫，哎呦，小溪来了，手里捧的什么呀？这个呀是全国奥数第1名的金奖牌。哦，看到没有，小姨子干得不错，这是今年获得的第7个奖牌了，来来来，那我下午就不上课了，我要放松一下。准了。哦，那你有啥吗？快点背。好。站着干嘛？去，学吧，现在背走。不能说挑战。第1局臭味。臭豆腐，耶，安全。榴莲，耶，安全。臭脚丫子，耶，安全。螺蛳粉，耶，安全。臭屁虫，哎，安全。臭味的还有什么呀？哎，我知道了，鲱鱼罐头。啊，中了。亚楠淘汰。哎呀，第2局甜味。棒棒糖，耶，安全。巧克力，耶，安全。可乐，耶，安全。面包，安全。
雪糕。安全。蛋糕。啊。中了。牛牛淘汰。第3轮，斗罗大陆人物。那就小五。耶，安全。我出戴沐白，安全。我出比比东。哎，安全。我出聂蓉蓉。哎，安全。我出奥斯卡，哎，安全。我出猪猪青。哎，安全。我出菊斗罗。哎，安全。我出唐。不对，这个应该不能出。我出马红俊，哎，安全。斗罗大陆里面最厉害的你们都没说，我出唐三。中了。教导主任淘汰。就剩我们2个了，冠军一定是我。我石头玩游戏啊，天下无敌，冠军啊一定是我。吹牛，咱们走着瞧。这一轮辣条。大面筋，哎，安全。臭豆干，嘿，安全。葫芦丝，哎，安全。我出唐僧肉，哎，安全。我出课间一包，哎，安全。我出大长今，哎，安全。我出冰糖葫芦，哎，安全。我出一根筋，嘿，安全。我出樱桃小丸子，哎，安全。小西这个辣条名字怎么这么多呀？还有什么呀？那是因为我吃的辣条多。石头，你是不是想不起来了？那我可就赢了。谁说我想不起来了？你再让我好好想想。你再想你也想不出来。谁说的呀？辣条到底还有什么呀？还有什么呀？我记得明明还有很多的呀。完了完了，就错了，怎么办呀？老师肯定在教室里面等着我呢。你们说说，开学第一天你们就犯这样的错误，还有没有一点纪律啊？啊！到现在还有学生没来呢。完了，这不是在说我吗？这有什么理由能让老师迟到了还不惩罚我呢？有了！开学第一天就这样懒散，以后的课还怎么上呀？老师早上好，对不起，我迟到了。为什么迟到呀？老师你也看到了，我早上上学的时候被公交车撞到腿了，我去医院包扎完了才过来的。有人。哎呀，石头，你怎么这么不小心呢？能被公交车给撞到腿呀？老师，这不是开学第一天，我着急来学校嘛，赶得急，那个公交车司机没有看到我，一下就给我腿撞到了。咦？是吗？哎呀，石头，你也太可怜了。不过呢，你看他们2个。亚楠的手是被自行车给撞的。我也是早晨来的太高级了，自行车撞到我了。小西的头是被电动车给撞的。跟你们2个的理由一样。老师，这纯属巧合。行了，别解释了，回座位吧。好嘞，老师。不要高兴太早，老师说了，给你请家长。先让你们嘚瑟，等会儿有你们好看。作业都写完了吗？啊，作业？什么作业啊？我们家放迷糊了吧，石头？暑假作业呀。你该不会没写吧？作业？我暑假第一天就把作业卖破烂了呀！哎呦我的妈！你惨了。哎呀，这个家长啊是肯定要请啊。怎么都不说话呀？作业写了吗？老师写好了。写好了。那既然都写好了，咱们开始上课吧。不检查，嘿嘿，还好我没写。检查呀。放学喽，回家喽！嘿，回家。等一下。老师，这开学第一天不会就布置作业吧？对呀。作业呢是不给你们布置，不过呢要检查暑假作业，写好的回去，写不好的在这补。啊！老师，我的。有人。老师，你不是不检查的吗？上课的时候我说不检查，没说放学的时候不检查呀。好，亚楠、小金，你们2个回去吧。好。石头，你的作业不是写好了吗？拿出来我检查呀。老师，我说我的作业被公交车给撞没了，你信吗？信？怎么不信呢？开学第一天，我给你定个家访。啊，家访！老师别呀，我这就不好。小池送。
杨万里。老师，我桌子坏了。桌子怎么能坏了呀？老师，我也不知道呀，趴着趴着就坏了。啊，我看看，这么多虫子咬得动。虫子？蟑螂！老师，啊，不就是蟑螂吗？有必要这么害怕吗？我倒没怕，我坐在这都没动。就是我也不怕，老师你怎么那么胆小呀？我不是被你们喊声影响的，难道桌子是蟑螂咬坏的？有可能啊。没错，蟑螂在土豆桌子里面藏着，久而久之就把桌面咬断了。有道理。哎，上一次不是喷过杀虫剂了吗？难道没把蟑螂消灭完？不对不对，根本就不是蟑螂咬的。为什么呀？我们都看到凶手了。不是蟑螂是谁啊？蟑螂都不喜欢吃木头，可能是其他的虫子。不是蟑螂，那能是什么虫子咬的呀？能把桌面咬得那么严重？我记得我之前在书上见到过，喜欢吃木头的虫子好像叫天牛幼虫。哦，天牛幼虫。没错，不过我记得那种虫子好像长得白胖白胖的，刚才看着也不像啊。你们谁带手机了呀？用百度百科查一下。我没带。我带了，小心查一下。好，找到了，是木肚虫。木肚虫？对，这上面还说木肚虫长期生活在森林里面，长相和蟑螂极为相似。哦，怪不得我觉得我看到的是蟑螂。原来那不是蟑螂，原来是木肚虫啊！这上面还说它身上有一股很重的羊膻味儿。羊膻味？我身上没有。我身上也没有。我也没有。哎，这里真有羊膻味啊！亚楠，你看到的虫子是不是长这个样子？就是它，就是它！我是第一次见，我还以为是蟑螂呢。可是我们教室怎么会穿木肚虫呢？还把我的桌子咬坏了。对呀。等一下，先别着急，让我分析一下。首先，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桌板，咬痕比较严重，就证明这个木肚虫在我们班级起码有好几天了。哦，那你说了半天也没说木肚虫是从哪儿来的呀？而且它为什么只咬我的桌子，你们的桌子都没事啊？所以我觉得这个木肚虫是被别人带到我们班级的。谁呀？小希，是你吗？亚楠，是你吗？老师，是你吗？说什么呢？怎么可能是我呀？也不可能是我呀，我最害怕虫子。不是我们带的，那到底是谁带的？哦，对了，我们之前不是上的有观察课吗？对，观察课的老师上次带了很多昆虫，其中好像就有木肚虫。哦，当时我以为是蟑螂，准备拍死它呢。罪魁祸首原来是我们观察课的老师啊！肯定是那个虫子趁老师不注意的时候偷偷跑出来了。那现在怎么办呀？虫子也跑了，我的桌子也坏了。没事，我去找观察课的老师帮我们抓虫子、赔桌子。好，我去找一下有没有在我这里呀？这里面应该没虫子了吧？假如撒谎会自己打耳光。爸，你找我？兔崽子，说考了多少分？嘿，科科100分。说实话，刚刚及格。哎呦我的妈！还不说实话是吧？哎，爸，别，我说，3科加到一起不到10分。哎呀，你说说你怎么学的呀？你就不能学你爸我？我上学的时候科科考100分。啊？虽然没有100分，但是及格了。有人。哦，爸，你快别说了。爸小时候跟你一样，3科加到一起不超过10分。不过你也要努力啊。行，我一定会努力的啊，爸。我上学去了啊。慢点儿。怎么回事呀？一个楼道里都是你们的声音，整个学校呀，就咱们班最吵。老师说谎了。暴露了吧？行了，上课吧。哎，老师，你今天穿这个衣服可真好看呀！啊，说谎了吧？哎，这不好看吗？我新买的。好看。不好看，不好看。不好看，一点都不好看。哎，我觉得我这衣服挺显瘦的呀。哎呀。
打脸了。哎，我觉得我身材也很好呀。他身材好，那我的身材也好啊。哎，你和老师你们两个都一样。我至少比老师瘦一点。行了行了，不会说话都少说点吧。上课，打开课本58页。哎呀，这次考试退步了，考了78分。小希，你怎么考的呀？2科都是100分。那当然啦，我可是学霸，可能我天资聪慧吧。啊？我也就随便考考呀，就考了100分。还不说实话，又打脸了吧？其实我就是偶尔学一学。哎呀，呀，你别装了。说实话吧，我一有空就写作业，一有空就学习。哦，原来这样才学习好的。我也要像你一样好好学习。学。假如给你500万，让你删除一种蔬菜，给你们500万，让你们删除一种蔬菜。500万，删除一种蔬菜，我删。亚楠，你想删什么呀？老师，我要删香菜。为什么呀？香菜太难闻了，也不好吃，一股臭娘娘的味道。但是香菜涮在火锅里面多好吃呀！对呀，羊肉汤里面撒点香菜也特别好喝呀。但是我受不了那个味道。亚楠，你确定要删除香菜吗？确定以及肯定。哎，亚楠，你别删除香菜。哎呀，别删香菜呀。哎呀，我讨厌吃香菜，老师我就删香菜。好，从此世界上没有香菜。耶，以后再也不用闻到这种味道了。老师，我的500万呢？给你，谢老师。小希，你要删除什么呀？老师，我要删除折耳根。不行，为什么不行啊？折耳根多好吃啊，凉拌下脆脆的，特别爽口啊。可是折耳根有一股怪怪的腥味儿。哎，那不是腥味儿，那是香，不能删。我非要删，老师，我就要删折耳根。好，折耳根删除成功，给你的500万，谢谢老师。老师，到我了。石头，你要删除什么蔬菜呀？我要删除苦瓜，苦瓜太苦了，我都吃不下去。苦瓜？石头，你别删苦瓜。啊？为什么呀？苦瓜夏天吃了去火，对身体好啊。我不管，反正我不吃，我就要删除苦瓜。别删了吧。不行，必须删。要不我直接给你500万，别删苦瓜了。哎，不行，必须要删除，太苦了，吃不下去。啊，同学们，你们喜不喜欢吃苦瓜呀？把苦瓜删除。站好。都说了多少遍了，上学穿校服。你哪班的呀？62班的。62班的，叫什么名字？小希。小希。我可记得你是个学霸呀！哎呀，下次记得穿校服。哎，没穿校服被抓了。我就不怕了。记住了没有啊？站住！校服呢？当我看不见就往里钻？不是我，你什么你啊？哪班的？我记得好像我是62班的。记得好像62班的，你不也是62班的吗？你们班怎么回事？一早上2个不穿校服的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哎呦，还攀关系啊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哎呀，别你了，我站着，你回去吧。站好了。我站什么呀？你没穿校服。我是老师。还冒充老师？你要是老师，那我就是校长。哎呀，跟你解释不清楚，我给主任打个电话。哎呦，上课还带手机，没收！我什么我？都站着，站2个小时啊！哎，你别走啊，我是老师啊。老师，我作业写好了。哎，老师不在。哎呀，嘿，老师不在。哎呀，你怎么坐老师那儿了？咦，你不也坐老师那了吗？不是我。哎，对呀，老师上节课时我的手机藏哪了？找一下。哎，你翻什么呢？我翻我手机呢，老师把我手机给收走了。
对了，你有没有看到我手机呀？你怎么能乱翻老师的东西呢？哎呀，你真是多管闲事。从哪儿呀？从哪儿呀？石头，你干嘛呢？老师，我来给你送作业，顺便帮你打扫一下卫生。他撒谎，他在找你收他的手机呢。是吗？你给我等着！如梦老师，你怎么在这坐着呀？没课吗？他是老师对呀，我是你们班新来的班主任，我叫李如梦。啊，班主任，完了呀！老师，怎么啦？我有一道题不会，能不能上去问你一下？哎呀，不用了，我下去教你去啊。哪道题呀？就是这一道。这句话搞不明白什么意思。哦，他这句话呀是。那两个女同学上自习课说什么话呢？连校服都不穿，有没有一点规矩啊？说你呢，没穿校服。不是的，我是那个。你什么呀？你比人家特殊是吧？是不是因为你们班没班主任呀？有人啊？信不信我给你们班主任打电话？没有一点纪律。校长，我就是新来的班主任。啊？第一次见面，不好意思啊。你们上课好，我先走了。假如只有我会数学8、9、10，这也不够啊！哎，有了，12，哎呦我的妈！15，这个2只手1只脚还是不够啊！哎，算了，再来1只脚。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石头，你干嘛呀？吓我一跳！我数到哪儿了呀？你这是在干嘛呀？算题呀！我正想问你呢，我2只手加2只脚，一共才20，这道题有25呢，该怎么算呀？有人啊，用脚来算，你不会用笔来算吗？笔算？我没有那么多笔呀，我就1只，怎么算呀？哎，这一下100分稳了。你就写完了呀？对呀，我都检查过了，全是对的。你也太厉害了，我还有好几道题不会呢。这么简单的题有什么难的呀？简单，我做到现在才做了3道题呀。我是学霸，当然跟你这个学渣不一样啦。哎呀，最后2题不会，交卷吧。我也不会，交卷吧。老师给，老师好的，我们考完了，给我们批改试卷吧。好。小希，你先抽。啊？抽？哦。3分，啥意思呀，老师？那你的本次考试成绩就是3分。啊，老师，你这也太草率了，你都不批改的吗？这把所有的分数加起来，我也不会加，也不会减呀。我们以前都是这样算分数的。啊，那考试有什么意义呀？学校让考的，不能不考呀。来，两拿石头，你们俩一人抽一个。哎，我要这个，哎，我要这个。我抽到了100分。哎呀，恭喜你啊，亚楠，你第1名。哎呀妈呀，我运气真好，幸好我早晨出门的时候踩到狗屎了。就抽到了50分，哎，不过还好，第2名。你好多题都没写，考50分不错啦。我觉得我所有的都对，才给我3分。哎呀，你运气不好，你怪谁呀？我跟你说，下次考试之前，你也去踩一坨狗屎就好啦。那这考试有什么意义呀？李如梦，说个事儿啊。啊，什么事啊，校长？你这个月的工资不发了啊？啊，为什么呀？我辛辛苦苦上班1个月，就等着那点工资呢，你还不发给我？你让我怎么发呀？你看，李如梦底薪3000，奖金1000，迟到扣500，请假扣300，这些数字我怎么算呀？确实挺难的。哎呀，这么大的数怎么加怎么减呀？这不简单吗？不就是3200吗？啊，我应该发3200。小希，你一个学生懂什么呀？你别胡扯了，我都算2天了都没算明白，那么大数字都是成百成千的。
就是你不会不要胡说呀。我哪里胡说了？3000加1000不是等于4000吗？4000减500再减300，不就是等于3200吗？哎呀妈呀，他说的啥玩意儿啊？我完全听不懂。我的天呀，这么大数字你张口就来，小谢，你快教教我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快教教我吧！校长，你怎么那么笨呀？3000的底薪加上1000的奖金，减去迟到的500，再减去请假的300，不就是等于3200吗？啊，你说太快了，我都晕了，你再给我讲一遍吧。行，我慢点说。哎。